小猪是第一次。对。这你现在说，这是最早是小马的，他们约会完了之后写的吗？嗯，是小马给他解释他们之间不可以这样的那封信。高兴给他写的，打羽毛球。消了，表情有变化了。高兴，这是他们羽毛球之后的那次。对，嗯。还是高兴。已经人车合一了，怎么会违章呢？就是那天嘛，调侃他，他教他开车进城了啊。哇哦，慢慢了解吧。除了两封是小马，剩下五封全是高兴。看信的时候其实还是蛮期待，特别是高兴写的信，有的时候很简单，但其实也接收到了他的很多信号，所以我觉得这个七封信应该早点开。因为之前我觉得就是我自己期待别人回应，那别人给我信号的时候我也要给出回应。对，所以看完信我就去找他了。这句话说得非常好，你长大了多好，其实直球还是好。喂，明天我们要不要一起出去溜达溜达？去哪里？随便。可以。好呀。那我们明天十一点钟吧。好呀。OK。拜拜。好可爱呀、啊。